凌晨4点多，天还没亮，南科园区附近停车场红绿灯灯杆下发生火烧车，冒出熊熊大火。消防队把火扑灭后，赫然发现竟然有具男性焦尸，抱住龙头惨死。乍看之下，以为是自撞意外，深入调查竟然是情杀。 凶嫌在知名面板大厂当作业员，长相斯文俊俏，不满交往多年又是同公司女友移情别恋，也是同公司的叶姓死者交往，种下杀机。在附近。 就在29号清晨4点半，凶嫌看准死者下班时间，到场外埋伏堵人谈判，并且互殴。死者遭到凶嫌拿刀砍背，当场惨死。凶嫌接着骑死者机车运尸到近百公尺外停车场红绿灯杆下放火烧车焚尸，故不一阵。目前已经初步排除，不是自撞。机车没自撞，还会火烧车。警方调阅监视器，确定凶嫌身份。不到3小时，就在他麻 豆家中寻短钱，把人逮捕，在死者身上浇淋这个汽油，然后再点火。凶嫌坦承为爱错手杀死亲弟分尸，初步了解没有共犯，但详细犯案过程还在进一步厘清。记者赖冠璋、王书宏台南报道。